尊敬的张清副省长、秦伟东市长、洪培武大使，各位领导、各位朋友，晚上好。烦恼诸位深夜在机场等候，我终于回家了。经过一千多天的煎熬，我终于回到了祖国的怀抱。异国他乡的漫长等待充满了挣扎和煎熬，但当我走下舷梯，双脚落地的那一刻，家乡的温度让我心潮澎湃，难以言表。祖国，我回来了。感谢伟大的祖国和人民，感谢党和政府的关怀，感谢所有关注和关心我的人。